吃点糖或者巧克力可以防止低血糖。上课了，安西教练，您终于来了。卫通，你别起哄。安西教练，你是我的恩人。
通知你一下，学生会做的板报有和高考相关的内容，板报在学校的中庭课间去看看吧。板报和高考资讯更新的时候，我会通知大家。勃起的作用因人而异吧。没错，战士应该死在战场上，怎么能为眼保健操浪费生命？眼保健操根本就是个阴谋。那几节眼保健操，把手指放在人的重要穴位，如果稍有闪失，白错乱就会喷血而亡啊。特别是按太阳穴、
全刮眼眶，暗杀拳法一模一样。所以啊，自从有了眼保健操，戴眼镜的就越来越多了。说错吧，还不能放学吗？昨天做题做到了3点多，没起来之后就发现来不及了啦。伙伴们，没错，熬夜非常有男子汉的感觉。伤疤是男子汉的勋章。睡啦，早自习本来就是用来睡觉的。
没有，昨晚十二点就睡了。那些新题型之前练习过，很快就做完了。你也被罚做值日，太令人感动了。
其实撞到你的是我。还有我。我们不知道是你在倒垃圾。而且撞到之后，罗小涵就拉着我跑掉了。这是赔罪。一直在吃东西。在全国的高三学生里，我们是很轻松的一批呢。我们省的分数虽然不低，但也排在好多省的后面。各大学给我们省的录取名额多，所以才没那么辛苦吧。那辛苦的是什么样子呢？一天30套卷子，你想象过吗？有所学校，他们的生活节奏很快，一顿饭不超过4分钟，来回路上还要背书。晚上8点钟要从教室回到宿舍，洗漱完躺在床上。他们半年内做了200多斤卷子，每天跑5公里练体能，一边跑一边背单词。他们学校的门口还有个横幅，上面写着北大清华的路是由卷子铺成的。这才是男人应该去的地方啊！我的灵魂燃烧起，肯定也撑不到高考。他们是真正的勇士。去年他们学校考进北大和清华的有70多个，好厉害。半年做200斤的卷子，还会有力气去恋爱吗？所以说，我们已经足够幸运了。每次我觉得累，都会想到他们。有人生活在那种状态里，我们还有什么资格抱怨呢？果然是真正的勇士。睡了。